一分钟带你看斗罗。哈喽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视频。斗罗大陆更新到了79集，在这一集中，史莱克学院对战天水学院。由于是预选赛最后一场的排位赛，所以双方都很重视这一场的比赛。比赛一开始，天水学院的水冰儿就发动了第一技能冰封，破了唐三的缠绕，并且将唐三冻住，同时还瞄准了四个人，史莱克学院被压制住了。之后唐三改变战术，派泰隆主攻，这才扳回了一城。随后双方见招拆招，天水学院不拖拉，直接释放了武魂融合技进行范围攻击，不得已唐三只好使用蓝银囚笼进行自我防御。天水学院是真的强，一上来就压着史莱克学院打。见武魂融合技没攻破唐三后，天水学院水冰儿取消了这一技能，之后释放了第二个必杀技，召唤出来了极品兽武魂冰凤凰。从竞技场开启的保护罩可以看出来，这一武魂的威力不是一般的强，唐三只好让史莱克学院其他成员撤退，自己一人单挑冰凤凰。为了应对这一强大的武魂技能，唐三释放了八株魂骨来对抗，不过想要看到最后的胜利还要等到下一集了。这一集中天水学院的表现可圈可点，释放了两个大招，要是换做其他专队早就投降了吧。好了，今天的问题是唐三厉害还是水冰儿厉害呢？欢迎留言参与互动，点赞记得关注我们。